冷冷的天气，想要运动一下。天冷时，运动前的暖身需要比平常更多的时间。就在做动态拉伸的时候，可能时间就要多，有可能我们一般五分钟、十分钟，那你可能就要增加15到20分钟，让身体有稍微热起来之后，你再去做更多的活动。不同的运动类型也有特别需要注意的部位。平常重训的话，我会着重在上半身比较多，对，因为它必须要负重在我的身上，对，所以我会着重在肩膀、跟胸、跟背的部分。重心往下，将右手往外伸展开来。健身教练也建议尽量以动态的拉伸，借此来提高心跳，打开关节的活动度，提升运动表现。双手抱腿，然后去做一个踮脚的动作，好，因为第一个我们的髋它是整个会被伸展开来，对，然后另外一个是我们的脚跟垫起来的时候，伸展到我们的臀大肌的位置，对，那会有帮助我们的一个热身的。右脚抬起来，来往后延伸。无论天气冷热，运动前的热身都需要做得确实，才能够避免扭伤或肌肉拉伤。大爱新闻何宇怀、邓明，花莲报道。